爱丽的偏方到底是有用还是没用？避孕药洗头发。来，我们先看看 K O L 的影片。避孕药洗头生发到底有用还是没用呢？我们来听听 K O L 是怎么说的。就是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头发超级稀疏的。那时候呢，他就在想说，怎么样可以生发？就用了这个网络的这个测试避孕药洗头这个方法。结果呢，他连续洗了几个礼拜，真的不夸张，几个礼拜。我在下一次看到他的时候，哇塞，他头发就是整个人知道，整个长起来了。所以那时候觉得说，哇，所以避孕药洗头这是可用的。没用。因为我以前也有就读过医药卫生相关的科系，那么我们的认知就是要对症下药，你什么东西就应该吃什么药。避孕药当然就是吃避孕，那我们头发呢，当然就是要去买生发水或是什么其他长头发相关的药物。你怎么可以拿避孕药来洗头为了长头发？所以我觉得这些其实算是比较偏方。好，有人说有用，有人说没用，我不知道答案，我认为没用，因为我的朋友Paul 用避孕药洗了3年，没用哎！到底是圈还是叉？请举牌。叉啦，圈。雨欣，没用。据我所知，避孕药它是黄体素啊，那你要长头发，是用黄体素来长头发？我长头发是什么素？对啊。蛋白质之类的营养吧。如果你的答案是对的，其他是白痴吗？对啊，其他都假。对啊，我们难道都是白痴吗？啊，所以你想嘛，你觉得反而越洗会越掉头发？对啊，我曾经有朋友就是因为听信这个病方，他就洗完之后，我说怎么样有用吗？他说没有用，因为而且他洗完头发之后，头发越洗越色，朱叔叔反而掉更多。去哪里找这些来宾啊？可以这样哎，这除了夏雨欣，其他都打圈哎。原来演艺圈只有夏雨欣一个聪明人。他们有他们的道理啦，宋哥你的道理是什么？对啊，因为我朋友他就有试过，他也是那种比较稀疏型的头发，他洗半年，然后我们下一次跟他碰面的时候，发现他发量是真的有增加，然后他就说他是买周期的，还不是事后，是要周期的那种，然后把它磨成粉加到那个洗发精里面，然后每天这样洗。是真的，因为我之前就去年刚回球队工作，然后又要在球队工作，然后又要上通告，那上通告我们都很多胶有没有？然后但是就那个时候很累，我就好几次就是都没有洗头就直接睡觉，那一阵子就开始掉头发，然后压力可能也大，然后后来我老婆就跟我讲，他们以前都是用。就是要用周期，对对对，不能用事后的，对对，事后太强了，没错，一定要用周期的，用那个洗头，我就他真的给我用那个洗，啊，你就长出来了，我头发漂亮。后为什么不行？后是因为他的那个发根已经都死光了，他没有办法，他是已经都死光了。这个如果有用，早就得诺贝尔奖。真的，来来来，我摸一下素清，来有用还是没用？请举牌。答案是当然没用啊。因为他们都会说男生呢、啊、会那种地中海啊雄性秃啊是跟男性荷尔蒙相关，是啊，所以有些天才就认为既然跟男性荷尔蒙相关，那我用雌激素女性荷尔蒙来跟它综合一下，来综合一下男性荷尔蒙造成雄性秃的原因，是因为它里面呢有一个酵素会把它转化成会攻击我们毛囊的东西，问题在那个酵素还在啊，然后雄性荷尔蒙也还在啊、那你以为女性荷尔蒙进去能干嘛吗？所以反应还是持续，所以不要自己想当然而绝对用女性荷尔蒙综合男性荷尔蒙，结果当然是没有用。哎，你们以后哈来宾不要发这么齐全，这样会不够喷呐。所以，我那嘛贵贵啊嘞哈，中喷啊啦哈。所以除了下雨星之外，全喷。哎，可是素清姐，你有没有听过姜汁抹那个眉毛会长？有，但是也不会长，不会长，真的不会长，不会长，而且它留下来，你眼睛痛死，真的。那生姜抹头呢？也不会长，也不会长。我跟你讲了，真的没有头发的人很困扰，所以他什么都愿意信。我有一次在广播，我说那个困扰到跟他讲抹骆驼大便会啊，他也去抹，就有听众只听到最后一句说，要什么样的骆驼，单峰还双峰？会不会最后发现尿尿淋头就有一个？那我第一个冲进破他家淋头，推倒。请问吃砂糖可以止打嗝吗 ？Yes or no？ 可以还是不可以？来，我们看 KOL 的意见。吃砂糖止打嗝到底有用还是没用呢？我们来听听 KOL 是怎么说的。那大家从小到大应该都很多打嗝的经验，那我也试过一些方法，人家说用惊吓的啊，
这也很瞎啊，因为你就知道朋友吓你，怎么可能会被吓到？然后有些方法还有什么喝水的方法，然后就是我之前试过喝了就好几杯水，然后肚子都超胀的，然后打嗝应该没有消除嘛。那最有效就是含一口砂糖，然后几秒钟之后慢慢再把它吞下去，就是打嗝就可以很快的消除。打嗝的时候吞砂糖真的太荒谬了。再说一些，如果人们一直打嗝，我们会快速的吸气和吐气，或是塞住耳朵20-30秒的打嗝。有用还是没用？请举牌来。哇，宋哥没用，因为你都在打嗝。如果说你要吞一口砂糖，感觉会给丢，而且你在吞的时候，那个甜感觉会跟那个胃酸好像有相冲。我阿妈是跟我讲说，如果你在打嗝的时候，你就问她说你吃饱了没，假爸呗。然后我们不是通常就会下意识说有啊有啊，我吃饱了，我假爸。你会认真的，就是好像分散你的那一个注意力，然后。每一次讲完，我的打嗝就瞬间好。你假爸呗？对，然后我就会回答。假爸啊，就好了。对，包括我下雨心，真的啦。哇塞，下雨心你选有用哎。我在韩剧看到这个桥段，但韩剧它不是砂糖，它是太妃糖。就是如果你打嗝，女主角呢，她就拿了一颗太妃糖给男主角，然后跟一杯热开水给他，然后他就这样配着吃吃吃。剧情就是他就打嗝就好了。宋哥刚刚讲说什么小时候爸爸妈妈会有那个偏方，我以前小时候我妈妈也跟我讲了一句，他只要你打嗝他就讲一句咒语就好了。那句话他说他就说叽叽下，然后我就说大头了，他说头啊两米厚，然后就好了。那你这个跟头汤明说来个大腿啊，那身体合理力你厚啊，真的我想说打嗝的台语叫什么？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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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事实上，当他吞的这个动作去终止了我们那个大脑胃的这个迷走神经的连接，好，然后所以让你这个横膈膜就不会痉挛，所以呢，他就突然间就停了。所以这还是真的有用的，而且人家做研究的哦。嗯。但是最瞎的一个，我分享给大家听，你一定不想用这个方法来止你的打嗝。就他们发现另外一招也可以终止你的这个迷走神经的连接，嗯，就是。肛门指诊，肛门指诊哦，你说肛门指诊，戳肛门进去。我上个礼拜才被这样弄过而已啊，我去健检，啊加医科医师说，哎，你要不要指诊一下？我想说，我一辈子没指诊过啊，可是我看他的表情很热切，我说好啊好啊，他就叫我弓起身体趴在床上，他不由分说就进去了呢。好，你进去我也就认了，他还给我转呢，一定要转的，因为他摸。你口吻好听吗？我你成两米厚。原来好是有用的，选择没用的请喷。哎，这边厉害，是吧？是厉害厉害。这苹果可以美白牙齿吗？来，有用还是没用？我们看 KOL 的答案。吃苹果美白牙齿到底有用还是没用呢？我们来听听 KOL 是怎么说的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，就是吃芝麻头发会变黑，吃海带头发会变多，然后吃绿豆皮肤会变白，所以说吃苹果牙齿变白不怪吧？因为醋不是也可以就是清洁用品吗？不是都会买一些醋来清洁？那苹果应该也是算酸性的啊，吃多了会让牙齿美白，我觉得合理啊，没毛病。吃苹果可以美白牙齿吗？正确答案一定是不能，因为如果可以美白牙齿的话，我的牙医师早就叫我多吃苹果了。哎，我也不知道答案，但是我认为是有用，吃苹果可以美白牙齿，因为潘若迪吃了3年，若迪白啊，所以他才拥有若迪白。原来被把布，来请举牌，来，好，来 ，OK， 来阿总，不好，苹果它里面有苹果酸，我觉得它那个酸性应该会反而让你的牙齿会不会那么好，
可能会反而侵蚀你的牙齿。还有就是像刚刚那个人讲的，真的吃苹果会美白的话，那我们一天到晚在吃。对啊，医生应该早就建议我们了嘛。对啊，早就告诉我们吃苹果。觉得没用，因为苹果放久了也会变黄。但是吃了也会有那个色素的残留。苹果自己都黄了，他凭什么把我们变白？对啊，是这样的解释的，就是这样。对，不信你问雨欣。对，很多女生的保养品它有酸类，不管是什么杏仁酸啊，然后苹果酸，很多酸，所以它是在祛斑，或者是你有黑色素沉淀。苹果它是苹果酸的，它也许效果没那么强烈，但是它可能还是有一点点用处的。你也觉得没用 ，Terry？ 我觉得应该是会变白，但是变白的是皮肤，不是牙齿哦，因为它是高维生素 C 的东西。但是你一个相信尿尿自蜜蜂叮的，你有什么资格说那个不好？吃苹果吃到牙齿变好还变不好？我是觉得反而是变不好吧，因为你吃，因为其实苹果它还是有含糖的。好，素清，有用还是没用？请举牌。好，算是有一点点用。真的假的？它其实没有办法达到你们想要的那样的美白，只是说呢，它可以依据第一个，你如果啃苹果的时候，它有一点有像扫除的，有没有刮除的感觉？第一个是刮，所以物理作用；第二个是化学作用，就是你们刚才讲到的苹果酸，它还是有一点做。所以为什么有人跟你说，哎，你吃这些比较有酸的水果之后，不要马上刷牙，因为你外面这一层会相对比较软，你如果刷可能会破坏，对不对？比如它是真的有作用，所以如果你外面有一些烟垢什么垢，这个时候它可以趁机稍微有一点点作用。所以，但是我必须说效果很小，所以该喷的要喷一喷，选择没用的喷。哎呦，好惨哦！对，夏雨欣好厉害。下次我不想看到，我想看到你，我想要看到你。我也有。亦或者他私底下是一个难搞的废物。哦，要哭啦！哎呦，看到你要高兴。就是现在，脱光。就站在这里，媳妇勾公公的手走路正常吗？假设我有媳妇的话，我是 OK 的。小姐不息地二十四小时不断线，强档综艺节目热映中，搜寻东森娱乐台。如果有人喜欢我们的讨论，哎，大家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收看我们的最新影片。那还想看其他更多影片？哎，那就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8月1日起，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请锁定。我就问你正常吗？